最近由于王丽突然上了班位，让我手中这把拳热度高了起来。这3把狙击一把都没有的兄弟们开始从坚定选择王丽变得迷茫起来了。兄弟们，如果你是经典玩家，并且还有不练师这个角色，那在王丽基本玩不到的这种局势下，是可以考虑一下这把满配拳的。今天就给大家展示一下拳最新音效卡以及它和不练师的羁绊吧。我们先拿1分。这种烟雾挺多的情况，不练师加拳触发的心跳声是有用的，特别是这种大图，有时候不一定能看到人。然后打这种狙图，我手里如果拿的是这种级别的辅瞄狙，我都是直接在中路狙人的。得到一个4.8，解了。一柱折到一柱，折到一柱，最后一个。现在3打1，这把的转折点就是这里了。还得 A 狗去也行。然后，哎，右边你他妈干什么？妈的，他到底在左边右边？你都不会看吗？我操，你都来这边，你还拿刀？总要给对方留一点希望。牛逼！妈，我 B 打掉了，叫你们来死活不来，我操！上1分怎么说呢？游戏里面会遇到很多突发状况，但是队友之间这样互相推卸责任是很影响团结的。这分我还是去站中路。对了，我想顺便说一下，真没有必要进王丽，特别是对面有拳的情况下，这2把狙强度在我看来是一样的。哇！那个参加平台。刚才其实我都没看到人，但是心跳声提醒我他家平台是有的。正中靶心，正中靶心。从我下，往下，来一下。前夫拿了2分，算是有点优势。这分说一下拳的新皮肤，就我个人来说，江东皮肤真没有原皮好看，就切枪那一下，原皮就超过新皮肤很多了。烟雾弹。然后这分对面是打的 B 点，这种回防狙击的话，大家就多在外面磨蹭，能磨掉人就是赚的。这区完毕。那个，就是他那个右边的那个箱子后，我看对，行，海哥在哪儿？海哥在 B 头54，给我夺了，也是把狙。这种他也是把狙，当时我就觉得可能要被拖了，但是他怎么把手枪拿出来了呢？哇，那个人他走连击过来拆除了。3比2的这分看战绩，我当时手感是真的火热的，但是变数就是这分了。现在我依然守中路，烟雾还没满，也是能触发心跳的。这里我就知道后面大概有一个人。其实这里我听到中出的，我是想赌一下他看不到我，我先打 B 点那个。妈的！后面的2分只能说半点不由人了。最后总结一下全新出的皮肤和音效卡。皮肤我是觉得没有原皮好看，至于音效卡，开火音效我平时都是关的，感觉开火定的一声太影响手感了，其他还可以。工厂队伍挂机了 ，B 包进人了，傻逼吧这2号，B 进了，进了也得到呀，没到。队友在桥。最后有个队友挂机，就像按了加附键一样，根本挡不住对面。总要给对方留一点希望。